什么玩具？哎，他害怕了。当子，给你一个。大宝，大宝，大宝来。哎，来来来，这儿。哎，妹妹，给你一个玩。看我啊，接球了。胖胖，接球，接球。你的接球，胖虎的球你们也敢抢？蹦蹦跳跳的，哎，你眼睛睁那么大干啥？玩吧，胖虎。还是喜欢玩乒乓球，他这个小绒绒球不太喜欢，但是这个绒绒球可以咬。哎呦呦呦，你说你坏不坏？你打人干嘛？小眼神儿，没人跟你玩就对了。胖虎都是嫉妒心爆棚。妹妹，你站在这儿干嘛呢？嗯，站岗呢？那胖虎打的小猫你也不去管了？嗯，观察好了再冲出去是吧？嗯，去吧，去打胖虎啊！叫你去打胖虎。哎呦，看来没胖的。小心，乖乖，你爸爸随时会发怒的。来没来？你都消停了，胖虎。心机猫，看来没趴着，胖虎都不打了。这能装呀？表里不一，猫前一套，猫后一套，说的就是你。小乖乖要喜欢这个绿色的球，哎呦，从哪掉下来的？一看就是小汤圆，你看，这个最调皮的家伙，哪都能上去。哎，那说要抓哪个好了？胖虎，你咋不打他了？嗯，这对比真明显。